欧方在对华电动汽车反补贴调查中存在诸多不合理不合规做法，中方一直就此提出全面抗辩，向欧方提交了大量评论意见和证据材料，欧方未予充分考虑。我们注意到仲裁结果中的税率水平较七月份出裁税率有所调整，但欧方并未从根本上改变其错误做法，裁决结果不符合世贸组织规则，也未能解决中欧业界核心关切，中方对此不认同不接受。中欧汽车产业互利共赢的正常经贸投资合作，中方一直是支持和鼓励的，中方始终秉持开放合作的态度，坚持市场导向，立足充分竞争，与相关国家通过贸易、投资、技术等多种方式开展电动汽车产业合作，共同维护全球汽车产业链供应链稳定，并致力于绿色低碳转型和共同应对气候变化。